嘿，伟如，你会不会常常就觉得喉咙里面痒痒的？有卡卡的，对啊，然后怎么咳都咳不出来。对，然后又好像没有感冒，莫名其妙，然后一年四季好像都会这样子哦，有好像也没有流鼻涕。是，有流鼻涕，你可能会觉得你是鼻涕倒流，对啊，有时候觉得好像没流鼻涕，可是喉咙总是有一口痰，永远都清不干净。对啊，吴医师为什么会这样？几个指标哈，让大家可以检视一下自己是不是肺气太虚这样。哦，你说肺气太虚就会常常卡痰，是不是？对呀，像第一个的话，有时候我们会觉得我们的那个面色比较惨白，面色比较惨白，因为我们气不足的时候，我们连血的生成都会有困难。哦，可是那个伟如的脸惨白是我是粉底用比较白，对，你怎么知道？我知道你的梗，是那种没有血色的那种病人的那种惨白，对不对？然后第二个的话就是他咳嗽哦，也不是那种咳很大声，就是咳小粒，然后讲话声音也都像小声，就感觉小蚂蚁没办法用力咳嗽就对了哈。对，没办法用力咳嗽，然后讲话也都很容易累的那一种，就是肺气太虚。然后再来呢，就是一年到头啊，就是换季的时候很容易感冒，或者是身上有一些感染的状况的，那就表示你的免疫力太差啦，你的肺气太虚了。再来的话，大家可以用镜子看一下自己的舌头，好，舌苔比较淡，舌的颜色比较白。再来是，如果你的舌头周边有齿痕，好，像花边，像那荷叶边那种，那个就是气虚非常严重。哦，这个在我们西医在讲的话，就会觉得说你那个地方有点小在萎缩了，就有点类似你血气不足的感觉。是没错，对啊，我们就会觉得你周围的循环不是很好了，所以你面色会苍白啦。是，所以这几个现象都会告诉你说你是肺气太虚，你就可能整天在清喉咙，是不是？对呀。哦，那我们要怎么办呢？其实我们要养肺气有几个重点。第一个的话，肺经的循行大概是在凌晨3点到5点这个时间，所以大家尽量不要熬夜，很重要。你的意思说可以不要超过3点，是不是？2点半就要去睡。3点到5点要熟睡，所以你大概10点前就要入睡。对，然后第二个就是情绪，不能太过忧伤。是，太过忧伤在中医里面也是会耗损肺气的。哦，要乐观一点。没错，然后再2个穴道教大家，一个是鱼际穴，哦，在我们的手上哈，大鱼际肌是大拇指这边的地方，对，大拇指的地方啊，我们找鱼际肌的正中央，比较靠近这个第一掌骨的骨头边边，好，按下去有点酸痛这个点。这是鱼际穴。如果你开始有点小咳嗽，喉咙有点痒痒的，不太舒服，上气不接下气，你可以按鱼际穴。哦，对，然后再来可以止咳就对了，可以止咳。哦，对，尤其是那种久咳不愈的那种。对，另外一个呢是膻中穴，膻中穴呢在我们的胸口。好，就是我们胸部的正中间这边，是乳头串过来吗？对，两乳连线，两乳头连线的正中间。那这个穴道呢，膻中穴它是也是让我们调畅我们全身的气机。如果你很容易胸闷、胸痛，或常常唉声叹气，是整天唉不完的，对，觉得这里都郁着闷闷的，记得按压。那按压的时候可以上下这样子。上下揉它，这其实有点痛这个穴道，对啊，还蛮痛的。哦，那表示江医师压力蛮大的，肺部不足，我觉得很痛，肺没有气，记得多按。你说我肺没气，我刚才吹了2公斤，被发现了，好不好？但是我觉得这个穴道很重要之外，其实我们都会知道要补肺气，其实燕坤老师也可以教我们一个气功，可以搭配穴道一起来做。哦，燕老师怎么做？好，我们现在呢，马上先跟我来学这个动作，然后等一下我再请吴医师来跟我这个讲一下，这个穴道其实都是有异曲同工之妙。首先呢，我们一样做这个颤掌，然后调动全身的这个气哈。那结束之后，手落下来很重要，放在我们的胸上。其实这里有2个穴道叫气户穴，但是呢，它在这个经络学上它是胃经，但是在气功学很重要，这是气的一个出入口。好，所以护住我的气户穴，左脚往前。然后呢，手翻过来，所以刚才吴医师讲的这个鱼际的这个穴道，那我们在练功就有一个特别，就要把手抠过来，这个就调动肺经，往前一推，然后把肺经打开来，做一个胸腔的扩胸。所以刚才我们如果是用这个治疗，是这个膻中穴，我们是用按的，可是这个时候我用扩胸，膻中穴也开了哦，对。好，然后收回来，同时往后要含胸，所以我又把气收回我的气户穴，往前推，调动肺气，然后做一个伸展，开膻中。然后再往内。那我在教功的过程当中，很多人在这个做痰就一口就出来了，所以会有很快的这个效果。我在高雄有一位这个林医师的太太，她就是这个肺高压。
然后那个时候，因为他3个小孩子都是医生，然后就跟他讲，这个其实是没有药医的，而且要很小心，只能控制啊，然后有可能随时会就走了。然后后来就跟我这个学工，大概练了7、8个月。再去检查，肺的高压慢慢就恢复的这个本来的这个样子。所以你看哦，我调动我的肺经。那刚才前一段那个吴医师还有讲到这个曲池穴，其实肺跟大肠是一个表里关系，所以这么一撑，肺经、大肠经还有膻中穴，整个做一个扩胸，然后呢，我往前收回来，还有一个含胸，所以你只要跟着扩胸跟含胸就对了哈。这个时候整个肺脏就有一个开合，就会有很好的补肺气、清肺气的这个功效。那一般要做几次？左边做7次，是，然后这个右边做7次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慢慢的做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黄医师，刚刚我们在讲说，我们很多的那个检查可以做嘛，对不对？你会给大家下一个什么建议啊？比如说正常人到底几岁的时候我们要去照第一张胸部 X 光？我们常讲说50岁送给自己的礼物是第一支大肠镜嘛。对。那你会觉得几岁的时候送我们人生第一张低剂量电脑断层？其实我们现在用年龄来分其实是蛮痛苦的，因为大家现在都在 PM2.5一样的浓度之下，其实还没有去照 X 光或是照什么东西，照电脑断层时之前呢，开始记得要带手机看今天出去的 PM2.5高不高，这个是蛮重要，就是日常生活从小就教起。是啊，第二的话就是说，如果是你有抽烟或者家人有家族史的话，其实40、50岁以后，你真的要做低剂量的电脑断层扫描。请你相信我，低剂量断层扫描其实对我们台湾的女性的同胞那个筛选率啊，因为美国就是说只有100个里面只有筛选到1个，但我们台湾是100个里面可以筛选到将近3个，所以这个部分是跟国外是不一样，所以国外跟国内还是不一样。我们台湾女生的同胞还是要多注意一下你们的身体健康，就是不要多抽烟，不要吸2.5这样。台湾的女性真的特别的危险哦，我们要随时注意我们有没有症状，早期发现，早期治疗。祝大家都身体健康哦，健康的脸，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。关心健康的事，没有周休2日。你多久健康检查一次？健康2.0每星期免费帮你健康检查。伤是不是？所以你可以从外观看，底的时候呢，膝盖看，要稍微下来一点点，膝关节不好。5大平台呵护你的健康。下午2点我们先购，晚上7点我来接手。所有无微不至的关心都在健康2.0。